记得开启 CC 字幕体验完整干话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3D。动漫解说，你遭难了吗？看完影片喜欢再点个赞。欢迎来到重口味系青春遇难喜剧。口味有多重呢？从第一集开始就在吃雄鹿一丸，喝鱼血和人尿，生吃蝗虫了。开局有遇难专家、优等生、运动健将、大小姐各一。不过遇难专家到底是怎样？运气要多倍才能这么经验丰富啊。玉的声音蛮卖的，很适合。子音是银腕小青的配音，还挺有意思的。野外求生科普是说，虽然能看到岛屿，但至少也几百公尺吧。真亏所有人都能顺利游到。班级旅游碰上空难，不过似乎没看到罹难者尸体。四人对其他没幸免的人似乎也没多大感触，也是，毕竟是以轻松喜剧面向来讲，这方面直接带过倒也没什么。只不过既然周遭没有其他人，加上是这种环境，四人脱到剩内衣应该才合理吧。穿住衣服沾粘上海水很不舒服吧。黄论还穿住学生鞋跟袜子，脱到剩内衣是迟早的事。女主是求生达人，因为爸爸的缘故，其他三位大概需要点时间才能适应野外生活。四个主角都各有特色，虽然第一集遇难，但怎这么欢乐啊。剧情不拖泥带水，直接进入遇难主题。真正意义的难民番，福利很多， JK 很香，此作品乃神作也。看这番开始怀念看过的书。落难求生的题材有鲁滨逊漂流记、十五少年漂流记，还有三彩文化出版的科普漫画。如果不是美少女，这部大概就没人追了。这是女版贝爷求生记，或者是蝗虫味的百合番，并带有知识教学的作品。不过不常用的知识，没过几天就记不太住，几个月后就忘光了吧。其实原作以前真的有出过一本打猎的，没人看被腰斩，所以最后只好找现在的漫画合作。这是个有点哀伤的故事。这部动漫你遭难了吗？蛮多科普知识，浅显易懂。虽然是女孩子，但毕竟还是女高中生，心理层面第一次就要直接喝血，无法接受。子音对自己留下来捡宝特瓶感到不满，预考量木以及需要的储水容器做解答。四人必须互相合作在荒岛生存，一开始总有不信任感，听从有经验的人也要得到解答才得以服人。不过其他三人对于玉的大胆，不知道能不能慢慢接受，随便抓虫就吃，以及随口唾液传递。既然知识都是跟老爸学的，所以老爸估计跟玉亲过蛮多次的咯。其实我不算很爱看一堆女生一起做某件事类型的作品，不过这部的题材还蛮有意思的，所以就不客气的介绍给大家了。作品内有一些还不错的知识，算是有教育作用吧。福利方面有一些养眼镜头，说梦话让人引起误会，什么爸爸好臭，捏鱼那段身上应该多于欣慰。不过孤岛求生就不求这么多了。第一话，一四名同校女高中生在休学旅行途中突然遭遇空难，因而流落不知名的荒岛。四人醒来后非但不慌张，还冷静地一一做起了自介，傻眼。四人依照属性分别为千金女、眼镜娘、运动娘、女贝爷、无物 XD。 而鬼岛以下称女贝爷，则是自小就接受父亲严格的野外求生训练。但话说回来，讲那种令人容易误会的梦话，说真的实在有点母汤笑。此外，女贝爷她还对另外三人机会教育，使其明白海水越喝反而会越渴，甚至还当场露了一手挥棒打落飞鱼的绝技，更别说还现场示范如何靠鱼血及内脏所含的水来补充水分。哈，想当然而三人敬谢不敏。之后天谷以下称眼镜娘也不遑多让，展现出她的数学天分，对于野外求生算有一定注意。至于子音以下称千金女，则因口渴难耐却又不愿喝鱼血止渴，女贝爷只好请她喝自己排出的圣水。话说千金女还真有打算要喝啊。二，由于迟迟未有救援队赶来，使得眼镜女开始崩溃啜泣。但不幸中的大幸是千金女意外发现到附近有陆地，正当打算游泳过去之际，不料却有虎鲨于附近徘徊。幸亏女贝爷及时朝虎鲨丢出手机电池，透过电流将其暂时击退，四人这才总算有惊无险的顺利上岸。这都多亏了女贝爷对于鲨鱼器官构造有一定了解。然而上岸之后，这四人所要面临的磨难才真正要开始。首先是眼镜娘开始出现脱水症状，为了确保饮用水无虞，女贝爷决定和明日香以下称运动娘一起去寻找水源加急水，且还顺便机会教育说明如何在野外取得饮用水。但话说回来，连头部都不去掉就直接生吞蝗虫，现实中若真这么做肯定感染寄生虫无误。
而女贝爷和眼镜娘的百合之吻，呜，就算是为了替对方补充唾液，难道就没其他更好的做法吗？笑，强烈怀疑这一段根本是为了满足百合控而硬要追加，且女女热吻也就算了，还顺便奉送人家一只蝗虫脚是怎样？眼镜娘的初吻就这么被蝗虫给夺去了。题外话，看完第一集后只能说远远超出预期的好看，此番100%解说定了。且没想到无论奥普或异地都蛮好听的，重点是本作的寓教娱乐成分比预期的来得多，尽管有少部分野外求生尝试不太正确，但仍无损本作灵魂所在，偏轻松类的求生番，求生之余卖卖福利。其他三位 JK 要适应这种情况应该也不容易，在求生面前其他的都是浮云，海水会越喝越渴，我以为这算是常识，从食物中获取水分是可行了，但直接炸起来喝听都没听过，都已经遇难了，以现实来说不是能到处闲东闲西的时候，尿啊虫子啊能利用的就利用吧，应该和游牧民族印马血统里吧。荒野求生秘技动画版可惜只有短短的12分钟可以看，本来以为剧情会像学员孤岛那样沉重，结果完全相反，是个轻松向的泡面番。其实不是，这个作品也是讲述遇上灾难时如何挣扎求存的，还真是硬核求生番。少女们请努力在此荒岛上坚持到救援来临，女主角根本女版贝爷，既吃蚱蜢又吃驼鹿一丸，而且连鲨鱼都可以赶跑，遇小时候跟爸爸一起去旅行，因此对野外生活的知识很丰富，淡淡好臭，毫不犹疑喝飞鱼的血，甚至自己生产水给另一个女生喝。当你看完第一话，会学到了不少简单的求生知识，是说明明都遇难了，但也太欢乐了吧，这是鬼岛玉和猪队友们的求生之旅。身体不适的木就算了，紫英跟明日香完全帮不上忙，甚至还帮倒忙，不过这就是一般高中生的水准吧，不能怪他们，是玉太奇葩了。玉的脾气真好，明日香一直闹都没生气，还一直为他想办法。明日香自称是一群人中体力最好的，结果没走几步就累了。也是啦，这群人中只有玉有吃过和喝过东西，行动能力当然会比空腹的他好，第一餐完全靠玉一人去搜集啊，玉你这会宠坏他们的，最后避难处也来不及盖，还好玉是在哪里都能睡的体质。不过后期这些猪队友还是会成长的，现在算是投资。其实漫画有些内容被删减，但主干影响不大，看动画一集只有泡面番长度看来是不会做到。事实上在这岛遇难的是一男五女，一男一女一组，四女一组，但这两组没接触点，等双方知道对方存在早已经分岛了。这群学生里只有鬼岛玉有丰富的求生经验，所以另外三女很过于依赖他。这部漫画的量其实是足够一季12集30分钟的动画，有把细节做进去的话，但不知道为什么做成不到20分钟泡面番。今天解说就到这边啰，感谢你的收看，有看完就是支持3D 了，喜欢这部讲解记得下方点个赞，别忘记订阅3D，开启小铃铛通知，拜拜。